等把床铺铺好后，他们把炊具摆放在屋外，准备开始制作今天的晚餐。这一次就交给妻子掌厨，将牛排放入锅中，小火慢煎，期间撒上少许盐巴调味，待牛肉煎至7分熟，便可切成小块，搭配着带来的面包一起食用。虽说晚餐并不是特别丰盛，只有简简单单的一盘牛排，但两人还是吃得其乐融融。毕竟在这种环境下吃饭，还是一种很不错的体验。夫妻两人就这样从屋外吃到了屋内，饱餐过后各自钻进睡袋中，舒舒服服地进入梦乡之中。隔天，当第一缕阳光透过窗户照进屋内，阿烈将妻子从睡梦中叫醒。由于妻子还要回城里上班，所以起床后他们便收拾好行囊，简单吃了点早餐饱腹。阿烈便一路护送妻子下山。等把妻子安全送回家后，阿烈下午又独自返回到了这里。对于他来说，还是比较喜欢这种静谧的生活，同时这也是他的工作。简单休息片刻之后，